来雨林聊天，我是雨林的女王，我是雨林的老刀，我是老编。好，今天这个录音室里头有我们的新的生力军哈，因为我们今天要谈的是前阵子才刚高中生才刚考完的学测，学测完了之后就要马上进入在选科系的这一个重要的关卡嘛哈。那我们这个原来这三个年龄有一点点这个离现在的那个太遥远了，已经很多都不是我们所能够。对，我们都没有考过学测。对，我们那时候只有7月1号考试，一考定终身，大学联考。对，这一讲就马上暴露年龄了哈。好，所以我们请了我们今天新的伙伴。大家好，我是喵喵。OK， 因为他当过高中老师，协助过非常多的孩子们在选择科系。每次人家在问我什么科系的时候，都回答的有点尴尬，因为我的科系早就不见了。这马上又暴露年龄了。我记得可能在10几年前有一波那个，好像就是我们刚好要毕业，不对，那刚好毕业应该已经是20年前。对，在那一波有一阵子，好像很多传统的科系都为了适应所谓的潮流，或者是说在招生上面会更有亮点，所以就有一波改名的这个浪潮。是的，对。所以大家只要一听是什么系，一去查就马上知道我们的年龄了哈。不过这我还是那个很大方讲一下啦，我是中兴大学农业经济系，因为当时农业经济系最夯，它是农学院的，都是第一志愿。农经系，我们的前总统副总统是的，农经系，好，农经系也消失咯。好，我们的那个老刀呢？我大学念的是森林系。对，你们的森林系还在？我们那时候还叫森林系，还在叫，现在叫森林暨自然资源之类的，暨自然资源学系。森林暨自然资源学系名字越来越长。对，因为以前就只有森林嘛。好，那后来就是这个加了这个自然资源，因为发现森林系谈的不只是只有树木本身而已。我老编嘞，我大学毕业的时候还是森林系。对，然后研究所念一半他就改名字了，也是一样越改越长，叫什么森林环境暨资源学系。所以我们那个毕业硕士班的毕业证书就这是这么长的一串，可是我们都平常都还是讲森林系最简单明了这样。我的话呢，就是刚好遇到改名潮之后，对，就是我高中2年级的时候，大家正在转型跟改名之中，所以呢，我的系原本叫做生物系。但是我进到大学的时候，它叫做生命科学系，那很多人都会以为它是人类生死学系之类的，对，就是说你读这个系好伟大哦，你未来要面对那些就是对，然后我就说不是，我们就是生物系这样。对，我以为要去那个礼仪公司上班。没错，就是这样。好，那其实现在知道我那时候还是四类组嘛，什么甲乙丙丁1、2、3、4，其实我也忘记了。现在到底分几组啊？现在其实差不多，但是呢，就是他们叫做 ABC，而且每个学校的 ABC 分类还不太一样，所以就是很难讲有一个统一的。所以我们这个整个进展就是从甲乙丙丁到1、2、3类组，然后现在变成更洋化是 ABC 就对了。对，没错。对，而且据我所知，好像有的大学还那个在大几之前还不分科系，就是有那个对，有一些有这样的，对，然后就等到你可能更大年龄的时候，越清楚自己的兴趣走向，再开始去吧。这真是，那在想想，这蛮不公平，我们太早生了哈。这世界上本来就没有公平的啊！你想想看再早2倍没有智慧型手机这种东西，没有搞不清楚电脑这种东西，是。所以前几天那个林世明老师正好讲了一个那个大同电视有那个小木拉门的那个大同电视，然后大家说，那个小木拉门，然后上面还有一个小布套，然后在上面还要放一个大同宝宝。对，所以其实没什么好说的，因为不同时代你面对的事情就是不一样的。那是那个年代最尖端科技的结晶。对，但是我自己印象很深刻哈。我当年大学联考说我们的录取率非常低，大概就30% 而已。所以其实我第一年其实只考上了屏东农专的第一志愿兽医系。你知道我超级开心，你知道吗？为什么很开心？是因为离你妈很远，离我娘很远。希望我娘没有收听。那第二个是
几乎都是男生，女生叫做班宝。对不对？那一定是备受照顾，对不对？是的，是的。对，然后而且我也很喜欢动物，就对兽医满脑子的无限想象哦。然后我妈就真的很认真，亲自开着车从台北带我到屏东，就当下注册完，当下帮我办了休学，抓我回台北重考1年。为什么？他的意思是说，在他们那个年代的观念里头，认为兽医就是在看猪。看牛，他说家畜的把屎把尿，对，他说猪都比你重，你去念兽医干嘛？怕你被猪压到爬不起来。对，但是想想看到这么多年下来，就最后呢，反而这种家畜的这种兽医，反而就越来越少，反而大家都跑去开那个什么宠物，对啊，现在那个狗的市场，现在家畜兽医反而很值钱啊，非常值钱，因为它是直接跟商业有关的，而且你买那个什么猫狗宠物更值钱，对不对？所以我就觉得我好哀怨哦，因为长辈的那种观念就是没有想到那么远。我们家也有这种案例啊。我的小舅舅也是考上中兴兽医系啊。可是因为在我外祖父是医生嘛，你也知道，对，所以他在眼里就是只有当医生才有出团。所以兽医不算，对，所以他兽医系毕业以后，又再重考那个学士后医的那个医学系，他重考了超过10年，哇，好辛苦，没考上，所以一辈子几乎就毁了，因为人生的黄金时期全部都在补习念书，对，然后所以后来跟家里就弄得不愉快，这样，所以我真的觉得去强迫这个事情，我后来都觉得看了身边一些例子，我真的觉得有点难过。好，所以我觉得我们这期 podcast 其实可能并不会是讲给这些高中生听，而是讲给这些高中生的爸爸妈妈听。没错，还有阿公阿嬷，整个家族都可以一起听啦。是，对。现在，就妙妙之前在高中的经验，还会有这么坚持的家长吗？当然是有的啦，而且还不是少数呢。哇，对，就是通常。当然我们不会很直接的面对家长，因为有时候我们只是科任老师，但是有些学生就是非常非常喜欢生物这个科，然后呢他就希望可以读生物相关的科系，但是呢就是家长觉得没有出息，对，没有前途 money 的前途，对，或者是没有相对应的工作，所以就会觉得说还是不要读这种科系比较好，就是落入了那种什么一日生科终身科终身科科哎，这个也是蛮有趣的一句话。是啊，其实生科系在我的印象，高中要升大学的时候，生科系是一个很新的一个科系。然后第一个有生科系的，我记得是清华大学。清大生科，对啊，又是台清交里面的这个名校嘛，然后又第一个有生命科学系，那时候其实有不少那时候还是3类组啦1、2、3类，3类组其实还是有不少同学以生科系当做第一志愿，所以那时候生科系其实那个志愿还蛮前面的。对，我记得分数还蛮高的。对，没错。可是后来好像整个台湾的产业没有跟着有顺利的发展吧，或者是应该这样讲，因为我们都知道嘛，我们现在护国神山是台积电嘛，所以还是以这个科技业方面啊，或电子产业方面，然后为主要的发展。所以再不然的话，就是你以前啦，我那个年代，你说念3类组，因为就比2类组多一个生物嘛。那所以当初选择3类组的时候，很多同学其实是抱着说所谓进可攻退可守这样的那种概念，对不对？现在也还是这样，现在还是嘛，没错。那所以好像在很多不管是学生或家长的眼中，就是好看你就生物念念看嘛，那你如果念得起来的话，那你分数考到你就到医学院去。万一你那个生物的分数没有太好的话，那你就回来2类组的科系，这样子保底就对了。没错。所以通常都是有这种就业取向的这样的一个观念在里头啦。对，我在我们那个年代啊，就是大家就戏称说，考医学院就是拿针头嘛，对，拿考不手术刀，上针头的全都跑去拿锄头，对，就到农学院去了，让你们森林系还拿链锯，没错，怎么感觉好像杀人魔？拜托，我们大学时代根本没有拿过链锯这种东西，好不好？对啊，最多只有草刀而已啦。
草刀斧头锯子已经是我们最厉害的武器了。呀，妙妙，我就很好奇哦，你们如何在协助孩子们去厘清他自己的兴趣，或者是提供给他什么样的资讯，让他知道说什么可能什么科系才会符合他自己的期待？在这个方面的话，我以前的做法啦，其实蛮多种的，因为根据学生什么时候来找我，如果是成绩已经放榜之后，那就是考量到的现实面就比较多。现实面呀，对。那如果是比较早期，比如说他高中2年级，或者甚至高中1年级就开始在做这些思考的话，那我就会提供比较多相关的资源给他。那告诉他可以到大学的一些网页啊，去看看哪一些科系都做了些什么。那基本上每个大学的学系为了招生，他们都会放很多亮眼的成绩对，就是比如说什么就业率啊，然后大家可以到哪个领域啊，我这个科系毕业的什么优良校友做了些什么事之类的。对，那这个的话可能他们就会比较有具体的想象。那或者是有一些学生就会问我说老师我想要去兽医系好了，他就说或者是动科系，有些人会把这2个科系搞混这样。对，那我就会问他说，那你有没有相关的经验啊？你有没有去找一些比如说有些兽医院或许他会有开一些观摩，是，或者是有一些收容中心之类的，他会有一些周末的流浪犬志工之类的，那你都可以去参观或者是去当一些志工那这样的话呢，你就会比较了解说我读相关科系可能现场会做的工作是什么。对，那当然这个是比较早期，就是他还在高1高2还有很多时间可以做这些事情的时候。可相对这种孩子可能就会比较清楚自己，对，就是他基本上自己已经很了解自己想要往3类组的科系走的呀。讲到是兽医，我就想起来我妈把我抓回来不让我念兽医嘛，对不对？后来我们家的侄女她非常坚持要念兽医，就是以兽医为唯一的志愿。但是后来她现在在25岁吧，就是他大概是7年前考大学的时候，当时考兽医的时候就已经有规定了，就是你一定要先去兽医院实习。你去看了那个划了刀之后那个鲜血淋漓你不至于当场昏倒的，所以才可以去报考。就说他其实已经有要求更多了，填志愿之前要先看过。对这样其实蛮好的，就是备审资料里面会需要附这些资料，对，所以他就得去找到我们比较熟悉的兽医院，然后去观摩，去没有实习，真的是实习1个月还2个月。高中的时候就先实习就一定要求，就是说他当时好像就是那叫他好像就是服务学习吗？也不是服务学习，好像就是他如果要念兽医，他就一定要先去取得那个实习的东西。有分数了，算是一个门槛这样子。对，就是一个门槛。因为很多人就是成绩真的很好，很会念书，他真的考上了医学院，就一开刀就当场就昏倒在那边。对啊，会晕针之类的。对，因为现在的这种资源啊，就是资讯啊，真的是比我们那时候相对多很多，对，多非常多。因为我还印象中，就是我高中的时候，那个时候还没什么网际网络嘛，那这种小高一考上了，就整天在那边想说自己将来要干嘛啊，可是只顾着想，可是就不晓得去哪里找那个资讯资料。对，所以就这样子当然这也是那个成绩不好不念书的借口对，所以后来考上森林系，其实有点运气成分在里头。我们那时候还是考完试之后，然后填志愿，跟现在可能也有点类似吧，这样的一个状况。联考完，然后就开始要填志愿。那就不晓得怎么填啊，那就按照顺序这样填下来吧，每一个志愿不讨厌的都填，对，把它填下来。可是事实上也只看到那科系的名字，也不晓得它里面在干嘛。对，后来我其实是先填2类组的科系，但我是填这好像是清大工业工程跟什么交大工业工程中间，我就不知道哪根筋不对，我想说我也是读过3类组的嘛，然后也读过生物系嘛，那我就来填个3类组的科系好了。然后看到森林系这个名字还不错，而且那时候森林系很高分没有，那时候森林系不高分。你说的森林系高分那是40年前我们的那个老
老编没有那么老，你们没有那么老哦，那是40年前我们老师的年代，我们的老师那是我们老师的老师的年代，已经不是我们老师的年代。没有啦，我们那个在森林系的时候的老师还是榜首，最大的还是榜首进来的。我们进森林系之后的那个几位老师，都是他们那个年代的大学联考的榜首。对，那是更古老以前的事情。OK， 那回来讲就是我在2个二类组的科系中间就排了几个森林系进去。我印象中就除了那时候台大森林系还分4个组的时候，我就只有工业组没有填，因为那名字听起来比较没有那么喜欢。好，结果就清大工业工程的分数不够啊，就刚好调到森林系来。然后真的选了森林系进来之后，也不晓得森林系在干嘛，所以其实进来之后大概就是觉得很好玩。为什么很好玩？因为一天到晚有学长带你去野外乱跑，看动物，对，看动物、看植物就很开心啊，对。然后森林系4年读下来，坦白说也没有读得很好啦，对。可是那时候其实很多人就在讲说，森林系以后都要干嘛？那很大的一个出路其实是考高普考当公务员。对，我印象中林业的这个职别就是高普考里面的林业的这个职别，那个年代录取的人数还蛮多的，因为我们有个专责机关叫林务局。对啊，可是一样嘛，那种是没有认真念书，你怎么可能考得上公务员嘛？对不对？然后所以就又给自己另外一个借口，就说我这种个性爱跟人家起冲突的，应该进公务体系也不是什么好办法。那也觉得运气很好啦，因缘际会到后来啊，上了研究所，然后做了很多的这个野外的调查，然后开始有机会，慢慢的我们这种生态调查公司也一家一家的开始出现。那这样的工作机会越来越多，不管包括环境影响评估也好啊，或者是我们政府各部门开始慢慢重视这个生态资源的这种收集资料收集，所以才走上这一条这种生态调查工作的路这样子。对，我为什么会讲到这个讲那么多？没有，其实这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啦。其实在那个大学念什么科系，跟后面真正从事的行业就业的市场，其实不见得是一定是个这个有关系的。有时候他还会中间通过非常非常多因缘际会，或者是我自己在大学时候真的自己学的一些东西，有时候课堂上真的没有教啊。真的没错。我有一次就系主任推荐了一个学生说，那个请我跟他聊一聊。好，森林系毕业的学生请我跟他聊一聊。后来我就约他来聊一聊了。因为他说对我们的工作有点兴趣，好，那当然就系主任推荐来了，就老师推荐来，就找他聊聊，然后呢，我第一口问他说你会什么？他第一个回答我说学校有教的我都会。然后我想说厉害哦，我说好，那树木学修过吧？修过，能不能扔1000种植物？不行。他说500，他就回答我不行，我说500。他就看他的表情不对劲，就后来还是摇头了。我说300，他的表情还是很怪。200，有一点可能。好，那其实说，如果你只认200种植物，有办法做调查吗？有办法做调查吗？是不可能的。是。好，那我说，那你其他还会什么？他又跟我回了一句：学校有教我都会。对，但是事实上我相信我们能在野外做调查的绝对不只是老师课堂上教的东西。其实这个又牵涉到说你大学的所谓的求学过程，或者是你的能力培养的过程的一个差别。因为现在其实没有任何一所大学，不管是动物、植物的生物系、动物系、植物系、生命科学系、森林系什么的这些科系，没有一所大学有开一个课叫做什么鸟类辨识，是或者是什么哺乳动有哺乳动物学，可是它并不会去教你说你要怎么辨识A 种跟 B 种它们那个仔细的那个差别，一种一种带你去野外去把这个功夫练出来。这些所有的这种辨识的功力辨认物种的功力，不管是动物、植物、昆虫等等的都好，都是要靠自己去野外一个一个累积出来的。对，要叫自己跑嘛。我记得我们在前几集有讲到蛇的时候，喜德有说
他喜欢蛇，就是因为学长带着他们出去，对，然后喜欢蛇之后，他就自己一直跑，所以其实学校不会开一个这个爬行动物课啊。对，就是学校会教你很简单的东西，科普知识，他会教一个野生动物学基础知识啦，或是我们以前有鸟类学理论性的学，对，但是真正要有办法去野外跑，其实都是跟着学长跑出来的。对，像老编的时候，跟我们读书读的心情很差，就跑出去看鸟，对，所以那种这个就是时间花在哪里，你的成就就在哪里啊。这样也不错啦。那野外辨识功力练起来了，可是那个就是该读的书可能就少读了一点了。是，不过没有关系嘛，那个天无绝人之路嘛。没有，这个要强调一下哈，这个少读的一点书呢，其实是将来自己还是要补回来的，并没有说不读就没事了，就过去了。因为这些很基本的东西也都是将来你工作上会需要用到的。好，譬如说我们现在我自己最弱的那种生物统计啦等等这些东西，是，对，你到后面的工作其实都很常会用得到。对，不过我会觉得很多人会认为说，如果他未来向往我们这种生态调查公司的工作，都一定要去念生物科系。其实我觉得不尽然，因为现在放眼望去，很多各个领域的大基本上跟这个完全没关系，就是说大学。他们以前都不是读，不是念这个的，甚至工作也不是念这个，但是就是因为跑野外跑得非常的勤，然后那个专注于一件事情，就像我们的淡水鱼虾的一个周大大嘛，对不对？然后我们有个做植物的，那江大大以前是做会计的耶，对不对？对，我以前念大学也念过会计啊，快忘记啊。统计叫通通忘记，对，让经济叫经常忘记啊。对啊，农学院最后怎么在念法商学院东西，真是莫名其妙。对啊，所以我的意思说，其实很多人会认为说，我一定要进到这样的科系才有机会去跑野外等等等，但其实不尽然，不一定，这是真的。可是科班也有科班的优点啦，我必须这么说啦。是因为科班会学到很多，应该说他学习的过程当中，那个广泛度超过你的想象。那你可能今天不会用到这个东西，明天不会用到，哪一天什么案子，你可能某一个当初学过的东西，你或许不是那么清楚，可是我以前学过。对，那你熟悉起来会比较快，你要进入就会很快。那它那个是一个更全面性的东西，所以我想就是科班还是有科班的优点，然后进科班还有一个好处，因为你有很多学长学姐或者是老师，是跟相关领域有可以跟好多的人脉。对，这个也是人脉很重要，这个也是科班的一个优点。所以我就常常跟一些朋友说，像很多人在讲啊，台大很怎样，我说台大不管怎样，你有个优点，如果你只要进了台大，你的同学们未来在相关领域优秀的人的比例，你可以找到人的比例很高。那你有问题要问的时候，你可以找到一堆台湾最顶尖的人可以问。然后你甚至回去学校找你的老师也是顶尖的老师。所以这个还是有它的优点，你找到顶尖的人问问题能得到答案，其实是在工作上有很多时候这样的帮助是很有意义的。对，没错。老刀讲到一个非常大的重点，对，这也是我以前还在学校的时候会跟学生讲的，就是你不要以为你大学就是疯狂玩或是疯狂读书就可以过得了，但是很重要的一点是你要多认识不同样的人，包含你的同学，包含你的学长姐、学弟妹，还有不同领域的人，是，这非常的重要，是没有错。然后现在是一个跨领域合作或者是跨领域工作也好的一个时代了。所以我们即便是像生态领域好了，现在很红的 AI 也已经要应用到我们这个生态领域里头来了。对，利用 AI 来做这种鸟音的辨识等等的这些东西还有就是公民科学，尤其我们一直在推动的一些公民科学的这些工作，很多都是需要应用到现在的单矽科技也好或者是手机 App 也好这些都会是需要跨领域的一些能力才有办法去做成这样的一个工作。对，所以其实大家现在我知道还有非常多大学会办什么科系博览会嘛，博览会也有，营队也会有，对，所以他们其实也可以借由这些很多的活动，让自己知道说，大概每个科系在做些什么，应该说至少就是开出了什么相关的学分的课程，然后未来可能可以去从事什么样子的工作。对，没错。营队不不晓得玩乐性质比较多啦。对啊，因为我觉得玩乐也不错啊。
不是，因为回想我们自己大学办营队的时候，还有就是看到现在很多在讨论那种。好像有些家长有些迷思，就是说小孩要进哪个科系，就要想办法帮他报进哪一个科系的营队，这样子整个未来才可以比较加分干嘛？以为这样会加分，好像不见得那么尽然啦。没错，因为大家想想看嘛，那个营队谁在办？大学生是学生，大学生在办、啊、是你的学长姐。那再回想看看，那个自己在当大学生的时候，真的知道自己系上的教授在做什么吗？其实还有一个重点。大学入学的时候选你的是老师，不是学长姐哦。讲到重点哦，突破盲肠。对，所以参加营队其实重点在于就是了解那个科系的状态，不是在于就是为你未来进去这个科系有任何的加分，其实是没有这样的效果。是，意思说那个现在听 Podcast 的家长可以把钱省下来了。但是让小孩出去玩玩也是蛮不错的啦。不过我想，就像你们以前弄那个溪头之旅，对，其实很多小朋友去玩完以后，我觉得至少他对森林这两个字，跟他有去玩过跟没去玩过，他对森林这两个字的感受一定完全不一样。以前那个台大森林系办这种所谓的溪头之旅，那会办2个梯次。一个梯次是夏季的时候，针对对象是那种刚考完联考，那时候还是联考是刚考完联考的这个学生们，然后就高中生嘛，高3毕业，然后这时候就可以骗很多学生进来然后呢，第2个梯次办在寒假，那办的对象是给这个大一就是大一生的寒假就是大2的学长姐带大一生这样子。这目的呢是要留住这些学生，不要让他们转系。对，还蛮有效的。重点是要把漂亮的学妹留下来。要比较有企图。男生们想的都是这件事，好不好？是。对啊，所以这些营队其实可以知道就是认识说，如果你将来要进这个科系，你将来的学长姐从他们眼中怎么看这个科系在做些什么东西啦。对，那与这个科系的这个老师们真的在做哪方面的研究，或者是将来的这个就业市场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可能就从营队比较没有办法看出来。对，是。不过这样讲，我忽然想到，我侄女她当时念兽医系的时候，她的确也好像办了好几个暑假的，就是给高中生的营队兽医营队。对，我想想蛮讽刺的哦。那个她后来真的那个兽医完了之后。他就留在学校的老师的研究室做猪病理，所以我实在很想跟我妈说，你当时把我留下来，我就变成对啊，各中翘楚，对啊，但是这我觉得真的是那个妈妈对女儿跟对孙女的那个态度完全不一样，她就会一直跟我侄女说啊，你要不要继续去深造啊？那个奶奶把那个送你出国的那个钱已经准备好啦，你要干嘛干嘛？然后或者问她说，那你要不要开兽医院啊？我想说，为什么我当时都没有这样子，没有这种待遇？对，投资一下这样，那太难过了。我跟你讲，这完全正常。当我阿公的孙子，你要什么都有；当我阿公的儿子，什么都没有。是，所有家每一家都这样，好吗？你要让我释怀了一点。但是讲到营队，我还想到另外一个蛮重要的事情，就是很多大学生啊，他们在大学的时候可能花了很多时间读书，可是毕业之后没办法跟别人沟通，或者是常常要办事情的时候会不知道怎么样去筹组一个团队，或者是办活动的流程等等。那其实这个东西可以在高中的社团或者是大学的营队中学到非常的多。对，这很重要。对，我觉得这件事情其实蛮重要，尤其是在现在人跟人之间的就是沟通的管道变多了之后，你怎么样有效的跟别人沟通，或者是资讯非常爆炸的时候，你要怎么样很快速的可以截取到你需要的资讯。其实我觉得这个都是从团体生活中可以学到的东西。对，因为我会觉得说，像我们自己在当老板的时候，有时候要 interview 新人，对，然后在 interview 新人，他就算真的成绩很好，但是发觉他其他的能力真的很弱，沟通的能力也很弱，组织的能力也很弱，所以就觉得说啊，即使你是名校毕业又So what？写报告、写计划书什么，其实办营队的时候就是非常需要这样大量文书工作。对，所以其实这跟那个真的很重要这一点，就是你如何在大学的时候借由办活动这些
感觉好像似乎没有直接相关，但是他却可以学到非常非常多未来在职场上需要的能力。那个其实是真正的生活教育，是没错。因为你在办活动的时候，你要去跟很多人沟通，你去准备很多事情，甚至一个有系统的文书作业，甚至呢还要学会做账。是最基本的这钱怎么出去，怎么进来，怎么保管好这个钱，其实都是一种生活的训练。对，那这些东西不会让你马上赚钱，可是当你进到职场的时候，每一个技能都有可能被用到。OK， 好，那这样子，下次我们公司在 interview 真人的时候，我会要求第一个先写什么？你在高中、大学时候的社团经验，列的越多的越有机会进来。不用啦，其实说真的啦，那个进来多聊个几句 O 不 OK， 我们大家就知道了啦。这样之后南洋街补习班会不会出现那个什么活动企划教学，或者是活动企划应考？这时候我就要说了，你已经很久没去逛南洋街，已经没有补习班在那里了，几乎没了，很多都迁走了，都没了。你去那些几乎变成什么美食街，早年还有一些什么留学代办的也都没了。那之前有一家很大的补习班，它变成留学代办，现在变成那个抓娃娃机的那个。你在走这边已经看不到补习班咯。对，现在补习班比较分散啦，就是没有散开很集中在某一个地方，因为以前都集中在那里，最大好那个中午吃饭的时候，南洋街的所有的小馆子都炸掉，那个好恐怖对啊，又在讲古啦。大家就想说，什么是高四生，对不对？没有，以前有国四跟高四啊。对，他想那又是啥？还什么那个什么魔鬼训练营啊？那个不要再讲下去，人家又在暴露我们的年龄了。OK， 好，所以其实在这集里头虽然我们真的没有让大家了解每个科系在干什么，因为其实科系好像也会依据每年这种开自己手上老师的师资等技术等去做很多不同的修正。其实老师大学教授们也在新陈代谢，一定有退休，一定有新进的，然后不同领域对，然后对那个学门，比如说对一个森林系来讲，他可能就会以前森林系根本不会有森林疗愈这种事情，可是现在就有森林系的教授是做森林疗愈的。对，那甚至现在还有森林系的教授是做环境教育的，以前都不会有。对，所以其实他大学的科系也随着时代其实是一直在做改变的。是，而且非常多老师他自己学有专精，他就会把这个有更多不同的发展。对，所以这个真的一直在改变所以大家也不用去想说以前什么系怎么样，其实真的都会跟着时代去改变。是，对。其实最重要的是，你进了大学之后要善用大学的资源。没错，虽然你进了一个科系，事实上像台大这种综合型的大学，它并没有限制你只能修森林系的课。对，而且现在有3校联盟就是台大、台科大跟师大。3个学校的科系的任何课你都可以自由选择。哇，那真对，那想想看，台湾的学费其实是非常划算的，跟全世界比起来的话，台湾大学的学费是非常低廉的。是你缴1所大学的学费，你可以修3所大学的课。你如果4年修不完，你还可以继续延毕第5年。因为其实我们应该说台湾的少子化情形越来越严重，所以其实每个学校要招生的时候真的是科系很辛苦。我认识好多老师就是还要负责那个招满，我就觉得你是业务员吗？对，这时候我们那个应该这样子之前我们在讲望远镜在讲相机的时候都没有人来没有业子来业配，对不对？我们这集是不是应该开放？来，有没有任何的那个教授们需要来找我们，对，需要来我们开放业配这个可以赶快来找我们我们可以帮你专门录制一集。好，我不是开玩笑，是真的好，这个我们在他们即将要填写志愿的时候我们也只提供了我们的一些经验，过来人的经验，让不管是作为学生的家长或者学生们听到这集都能够重新去审思自己的需求，对需求，不是一定要拿到手术刀啦是，我拿锄头也拿得蛮开心的。我拿过链锯还觉得蛮爽的。OK， 好，我是雨林的女王，我是雨林的老刀，我是老边，我是喵喵。好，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